今天来一个纯爆头哈，就一个兜。这个说好了哈，如果有墨汁，你们喷喷点屏幕2下哈，点这个头2下，点个赞。它活的时候挺难分清楚有没有墨汁的。点吧。红烧的，最讨厌正吃饭的时候接个电话啊。我爆头嚼时间有点长，牙都黑了。再来点腿。今天红烧略微有点咸。应该吃点清淡。煮的这个先是白水煮完之后，再去红烧，就等于2次煮了，所以比较好咬一点。有点咸的，配点饭。好的，今天就不诱惑你们了，明天继续啊。